本期讲解一个抖音最新无人直播玩法——拳皇弹幕礼物互动小游戏，包含软件教程、搭建、素材还有音效。这是抖音最近非常火的一个项目。抖音最新最火的无人直播玩法，挂机玩法每天录音浪和收图日入4位数。里面是包含这么多内容，支持平台还是抖音和快手。下单是自动发货这个全套教程，如果需要指导的话，请加资料内的曲子老师来咨询。我们来看一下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也是讲的非常详细的。视频教程，还有开播必看，里面有这个贾老师的这个微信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无人直播玩法拳皇或者是拳皇弹幕礼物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